月龄主角洪指控有2000多出未成年的性影像，一审是认定受害人有35个人，年纪上细才10多岁，伊嘛被判8个月有期徒刑。搁再上诉二审嘛发现讲有愈侪被害人，也毋过伫宣判之前，黄主角的律师声明表示讲，已经甲所有被害人和解嘛赔偿了，嘛强调讲已经真心来后悔。在案今仔嘛宣判，高庭法院是判伊1档6个月有期徒刑，加做4档。买档搁上诉。伊早几下摆开庭，面对媒体提问，全程拢点点讲话，家己警戒界MeToo事件的艺人黄主角，洪指控伫创意书房论坛买就千部未成年性影像，一审以二小性不实防制条例判刑8个月，并扣10万罚金。专案经过上诉了后，二审第2号宣判，该以告诉法判黄主角1年6个月刑期，缓刑4年，专案会当上诉。被告先前没有因为犯罪受有期徒刑以上刑之宣告，且与37位被害人都已经达成和解，给付赔偿完毕，被害人也都同意给予被告缓刑的机会。虽然判决理由说明，黄主角为家己的需要加入论坛加做会员，下载图存搁持有性影像，有害儿少的身心健全发展，甚至专案的受害未成年，搁较为一审认定的35人增加到37人。也毋过伊进前无有故意犯罪，互判刑，而且甲全数被害人达成和解，互因赔偿，可见伊有意弥补，有具体作为，被害人也同意缓刑，所以宣判缓刑。我们希望这个案件的结束是被害人疗愈的开始，也是我们台湾社会对儿少保护的重新开始。这个结果某程度也凸显了我们现在的法律对于要遏阻这一种的性犯罪的数位的性犯罪，可能还有不足之处。早伫宣判前1日，黄主角的律师就发布声明，表示黄主角已经诚挚后悔，得到谅解，也已经甲所有的被害人和解。不过被害人数其实是超过37人。好议庭说明，部分无法度辨识身份，也毋捌报案，所以退回检方另外侦办。公视新闻采访报道。